从不妥协。这把刀是我的最爱。真是可恶。没闪的，无处可藏。First blood.只有傻瓜才会为荣誉而牺牲。这狗来攻了，他们活不长。走于刀尖之上，打龙王带相位可以吗？可以啊，现在主要是韩服这个对局不是一比一。不要妨碍我，你像正常咱们的排位一比一打好了对吧，就随便赢，他们不一比一的呀，你看我们这对局基本上没有两三个人打不起来，你打起来就是三个人，打起来就三个人还是最少的。
准点呐、啊！这命技能命中率，别相位不好打龙王，看看版本吧，看身段。忘了主播以前相位追的他都跑不过嘛，但那前提是排位。我这对局，我的韩服这种对局，就跟打职业是。真的，你们不觉得跟比赛节奏一样吗？因为比赛就是按照这个来的，他们都在韩服训练，为什么？因为这里的节奏跟比赛一样，打起来三四个人，你看，不是对面三四个人，就是我们三四个人。我们刚才是不是三个人在打？谁打一比一呀？就这么跟你说吧，咱们打的是排位，排位对线舒服了，游戏肯定就舒服。但我这有点跟打比赛一样，所以没有对线这么一说。天上的鱼儿不跟水里的，天上的鸟不跟水里的鱼儿比游泳，是吧？水里的鱼儿也不跟天上的鸟儿比飞翔。这对局不同，咱们带那个符文得分撞我，这么追韩服啊？峡谷王者局也一样，咱们是在说这个符文的问题。又是一具阴沟里的尸体。他们活不长了。你敢不走？不走我就秒你。游走于刀剑之上。不要忘
什么？无处可藏。狮子狗，哎，又是狮子狗。只有傻瓜，真没意思。速战速决吧。他们活不长了。防御塔筑城即将脱落。压力很大。游走于刀剑之上。技能留着，我现在把技能放了，他可能就飞上了。不会这种局都能输吧，各位？是在这儿，无处可藏。W 拿来打里面那个，看一下他是不是在那里回城了。没有 W 打不出被动啊。只有傻瓜，哎，恶心，没有视野，要有人给我留个线眼就好。不过刚刚伊塔好像刚才，这里也不可能存在伊塔。感觉杀狮子狗只有刚才那个机会了，后面的哎，塞纳有点，塞纳 AD 塞纳不都是不补刀的吗？他们活不长。我是八百。
这把刀是我的最爱。只有傻瓜才会为荣誉而献身。直接开他就行了，刚才。哎，头痛。不妥协。点燃没了，下次要杀他还需要重伤，没有重伤的话伤害都是假的。你的愚忠对我来说毫无意义。我们前排不在正面啊。游走于刀尖之上。啊，赢不了。别杀了。
奥文出品，不要妨碍技术。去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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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的愚拙对我来说毫无意义。要有想法。只有傻瓜才会为荣誉而献身。哇，还好塞纳回来了。啊！这哇，上等的好机会，兄弟，这放弃了。推下路，推下路。放心，这把我已经有想法了。
哎呀，这跑不过他。哎呀，真的是难呐、啊！又得防家里，又得跟团。这龙王我跑不过他，他会飞呀。无限。观看他们的扭动。回来啊，回来啊，家不要啦。男枪都在这儿，兄弟。他那个我可以去一比一的。啊，不对不对 ，AD 也有危险啊！不用不用急着保我，我有个饼，保 AD。先不要出现，他可能要拆塔。这把刀是我的最爱。拉扯麻了，两个闪，两个闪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哎呀，好恶心啊！他妈一层一个闪，第二个 Q 好了，可以杀男枪的，他这个烟雾弹有点致命。受不了了，能不能别拆家了呀，哥？他们又要偷了，我很想一波，你们知道吧？受不了了，前中期也度过了，后期也就开一个大灵的，把那个卖了吧。都没闪，都没闪，但现在不是重点，不是闪现的问题。他们不跟我们打架，他们就要拉扯，笨蛋。没有机会了。来，商鞅，我跟你一起带。我先去帮他把上单杀了。
一波，不用去了，不用去了，不用去了，一波，把他逼回来，啊，也行吧。哎呀，他们守不住的，兄弟。太难了，为什么这么难？已经连续这么多把了，这赢一把这么难，太夸张了，兄弟们，赢一把不容易，真是不容易啊！